行政院长苏贞昌虽然带内阁总辞，总统蔡英文也该留，不过真有风声讲，部会首长加总统府的人数可能会有变动。乌英特使机过往的8位将士在今仔日举行联合公祭，除了总统以外，连美国在台协会处长也来致意。有退役的中校去予中国去手去协助中国伫台湾发展组织打探军情，高级法院再审依期判刑6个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月14 AM 新闻，我是嘉豪。行政院长苏贞昌在日前又带内阁总辞，不过总统蔡英文也该因留，希望内阁团队会当继续做人民有感受的施政。不过真有风声讲，部会首长加总统府的人数可能会有变动。民进党党主席杜英泰在今日表示，虽然伊的任期到5月19，若准总统有需要，也会当提早回任党主席。大选结束，新国会产生，行政院团队13总辞，总统蔡英文表达慰留甲肯定，支持国会苏贞昌继续有感施政。不过，行政院团队移动的团文一直传出，有民进党立委讲，就伊了解，部会首长有可能小幅度来变动。按我的理解，应该部会首长仍然有可能会有小幅度的变动，尤其在2月1号国会新就职之后。那我想这个部分还是由苏贞昌苏院长来做最后的整体的通盘考量。这边那边也告知哦，就是说我们可以继续我以经管会主委的身份来进行，所以我想我们就来主持这个会议。郭立勇直接表明得到留任，只是唔拿行政院团队有变动的声音，包括总统府加民进党拢有联署移动的团文。目前都没有这些相关的讯息。那当然，如果有任何的人事变动，那我们都会再向大家来做报告。由民进党的党章规定，总统是当然党主席，蔡总统在5月28必然重新掌握党务。也个民进党内已经有人希望人事赶紧来定乱声音。党主席杜英泰讲，若是有需要来调整，建议蔡总统应提前回任党主席。就如这个左主席所说，就是如果有这个需要的话，那我们就是进一步会在这个跟总统。包括总统跟在内的很多人士、党内的人士做相关进一步的讨论。林慧芳讲，若是蔡总统考虑党务甲政务运作协调，应更加快速。党主席的进一步甲蔡总统甲党内人士来讨论，也强调党主席在离开党务进程，也是做好党务的改革，尽到作为主席的责任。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在这回选举是输真多，说落来想要来接党主席这个位置。孙文学校的校长张亚中是头一个宣布未参选的，包括着连任成功的立委蒋万安等人，拢奉点名会当兼任。另外，国民党在明仔要召开中常会，会决定党主席吴敦义要辞职的代志。不过，亲像江启臣、蒋万安等人，拢宣布要辞掉中常委，也呼吁党内就要进行改革。2020大选，国民党输甲喜地的党主席吴敦义已经宣布要请辞。等下15个中常会决定吴敦义敢是爱替败选来负责，若是虾米人要来接党主席嘛，变做话题。孙文学校校长张亚中宣布要参选，感慨党已经退到深溪边。所以这次在国民党党主席选举的时候，大家真的不要再期望任何人有这个政治的明星，谁能够打败民进党？当两岸变成一个结构、一个固化的时候，其实已经不是靠人的力量。包括霍良斌、周锡伟甲连胜文等等嘛，拢去用点名来接党主席。嘛有人主张立委陈明忠、蒋万安、江启臣，还有柯淑华会当兼任。不过国民党一直有内部改革的声音，亲总派中常委是开第一枪。现任立委江启臣、蒋万安宣布请辞，有讲一个新智慧谢典林、尤庆英、齐宏定、黄兆顺嘛爱加入，认为真正需要好好检讨。所有中生代的从政党员同志，我们必须深刻的自我检讨，为什么国民党离民意越来越远？我想，不管是基层组织，不管是吸纳年轻人，或是广纳人才，或者在相关的论述上面，我们都必须要彻底的每一项全面的检视。不过，嘛有提吴敦义的中常委职期，中常委任期早就到啊，辞职根本就无意义，无需要伫遐演。主张应该先处理吴敦义敢要留落来的问题，再来改选中常会，这是负责的做法。若是参选总统失败，高雄市长韩国瑜则是针对国民党未来无表示任何意见，但都是伫咧市政会议背回讲无领选举的补助款。个人不能领，大家了解吗？因为是政党推荐的总统、副总统候选人，所以选举之后。所有得了选票的数字的补助，全部被国民党中央党部领走了，我们1块钱都没有啊。
针对外界关心，伊得到500多万票，会当得到1亿6000万选举的补助款。韩国瑜日去会议室进前特别背会，伊连一角银都无。伊嘛伫咧面册铺文表示，就算讲伊摕到补助款，嘛全部捐出去。啊，若是其他选举期间的政治现金部分，嘛会伫咧最近依法公布所有内容。记者综合报道。东山花莲立委的鲍坤基，曾利用车队射票时阵，有一位陪伊射票的花莲县政府秘书，对宣传车顶头射落来，想袂到伊的伤势有影是真严重。当选立委的鲍坤基利用车队射票，县政府秘书范强行玲也伫宣传车顶做伙甲伊射票，加上因为是安全带拧开射入车骹，县政府表示秘书是有请假陪鲍坤基射票，也因为有侧伤头也有弄着，目前当咧病院观察。讲到这个大选拄结束，有真侪民众的心情犹原也未开好。在做亲民党总统候选人的宋楚瑜发言人吴美仁，在今仔日就召各大阵营的发言人来聚会，也做伙来呼吁选民爱登记善良的本性，做伙喊台湾加油，希望选后大家会当做伙来团结。预备起，台湾加油！手牵手大声喊台湾加油！大选的时阵，担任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发言人的伊美仁，14邀请各阵营发言人来茶会，做伙声援小灯泡妈妈。时代力量不分区立委当选人王婉如，发言人呢，过去都做了共同的命运哈，因为我们都要一直想办法用对的语言来表达我们的责任，所以是不是我们光是喝个茶就可以让整个的社会带来一种氛围？也就是说，选举完了，我们应该要回归这个理性。韩国瑜竞选办公室正总发言人王千秋讲，家己的人民车马总团嘛有真侪歹听话，即马尊重民主的结果，希望支持者会当转登去善良的本性。蔡英文竞选办公室正发言人廖泰祥是呼吁少年人爱包容时代。最重要的价值是人，最重要的价值是民主。那就请大家恢复到最可爱的台湾人的样子，大家互相尊重吧，互相包容。年轻世代也要去理解说，父母过去拉拔，然后跟走到现在，跟彼此接受资讯管道不一定一致，那还是需要更多的沟通跟对话。时代力量秘书长吴佩云希望选后台湾社会拢会当和平斗阵，所谓对立纠纷拢会当过去。民众党发言人林定武是讲，日子嘛是爱过，输赢无重要，上重要的是敢是要继续分裂。立党不分区立委候选人嘛是精神科医师的陈慧文就认为讲，成熟的社会上重要的就是多元的存在。整个大社会也是一个人格，最重要的是就是多元的存在，所以我们从来不希望一个不一样的声音消失。那因为不一样的声音消失之后，就没有东西提醒你去平衡你。选战的期间，捌竞争较真激烈，啊，毋过即马选择放下对下竞争的立场，不三是互相滚酸笑，气氛是真热热。因为伊美人的关系，各阵营发言人上斗阵，伫咧镜头前向各阵营支持者来发声，希望讲互整个社会带来一种气氛，也就是选举了，大家应该回归理性。记者综合报道。因为乌英特选举事故来往生的8位将士，在今日透早举行联合公祭。由总统蔡英文颁发部用令，蔡总统致辞的时阵也感谢这8位将士，也宣告讲，恁的任务已经完成啊。另外，也宣布讲，新一名在生所推动的3项国军加急方案，已经由行政院来核定。另外，美国在台协会处长李英杰也要带美军的将领到现场致意。世代换上2种战机，以确实队形通过提顶，其中代表烈士的3号机单机脱离垂直升空，代表任务完成。悼念殉职将士的飞行编队，向乌英事故罹难，包括参谋总长沈一鸣在内8位将士致敬。副旗。伫任球顶砍国旗，感念殉职将士为国家贡献。这是伫空军上山基地指挥部举办英勇殉职将士联合公殿，总统颁褒扬令，并且对敬将士。颁授青天白日勋章及空军1级上将官阶。感谢代表受领场边庄严肃穆，总统也向殉职将士宣布任务结束。各位辛苦了，谢谢你们，你们任务完成了，国家永远感谢你们，也怀念你们，愿一路好走。
今日向顺职将士表达感谢。总统也宣布，参谋总长沈一鸣加总司法长韩正宏先前推动的3项国军加急方案，行政院已经核定。从今天起，国军新增的3项加急方案，包括空降特战勤务加急，还有沈总长跟韩总士官长在生前所推动的飞行军官续服奖金，以及士官长的专业加急，行政院都已经核定了。蔡总统强调，身为三军统帅，会予国军上大的支持。除了几多名国内政要到场致敬，美国、法国、日本、韩国等外国的驻台代表也操团致敬。其中，美国除了在台协会处长李英杰，也有国防部代表带美国现役将领责任来致敬。启灵车队随后是到台北市第2殡仪馆进行火化，沿路拢有国军官兵加民众列队致敬，向顺职将士道别。这是全国也讲半旗一天，表示哀悼。记者综合报道。这站乌因直升机事故造成参谋总长沈一鸣等8名将士不幸往生。国防部在日前也发布追思影片，感谢因为国家奉献牺牲。伫集市也举行公祭，现场也播送甲因怀念影片，除了记录着社会大众对因的哀悼，也有记录着沈一鸣在世时阵甲官兵鼓励的话。乌英顺职将士的官部队3种出发到上指部，当车队慢慢开伫台北街路上，沿途因看到国军官兵列队致意，大家欢敬礼口呼，民众摕着看板，握着国旗。这是国防部为着感谢8位乌英的顺职将士，发布追思影片，予大家缅怀。国防部14号举行乌英顺职将士联合公祭，相关制作影片，记录事故发生了后家属悲伤。总统蔡英文压着家属的双手的情形，社会各界更加是真惊唔甘。台北宾馆进行举办追思会时阵，军职父母带着囡仔点灯致意，感谢因保家卫国。一位妈妈带着小孩向总长鞠躬说：“知道为什么要向他们敬礼吗？因为有他们，我们才能站在这里。”而国防部长严德发是伫追思现场，望到参谋总长沈一鸣的留言看板，留下纸条，写着一鸣离外早暗斗阵，焕然武强，多谢你和我协助。每一句拢是对沈一鸣离开的唔甘。总计有12000名民众点灯致意，写下6000多则感谢。影片最后时阵播出沈一鸣在生前对官兵的信心话话。当你面对困境、挫折的时候，千万不要怀忧丧志。把那些困境和挫折当作是上天对你的考验，通过了这些考验，你就会成为一个成熟稳健的人。甲困境化作考验，努力克服，正是沈一鸣将做国军的楷模甲表述。一场空难事故带走8位国军英雄，也过因家一生献予国家，牺牲奉献的精神，会记在每一个人的心中。记者综合报道。有的人是使咱感动心肝，却是有的人是正活来洗碗外。国防部退役的中校边平，以及着中科院退役的中校林世斌，因2个退役了后，互中国吸收去，替中国伫台湾发展组织打探军情。1审的时阵，互判刑6个月，边平不服上诉。不过高等法院在今仔日是依持原判决。有学者也讲，中国真爱找出入中华无受限制退役军官来做间谍。穿条啊花草衫的国防部电信发电社退役中校，交代军事机密予中国。2016年10月份向蔡电怪压禁见，伊甲中科院退役中校后来1审依国安法，发电组织未遂罪，向判6个月有期徒刑，会当交罚金18万。退役中校边平不服上诉，毋过高等法院退回上诉，也是维持原本判决的刑责。边鹏先生身为退役军官，领有国家俸禄，却罔顾对国家应有的忠诚。虽然没有成功而未遂，但是仍然危及了国家安全。
体育中校编评去中国福建省人民政府办公室主任王建雄来吸收，交出各项报告书，而且佮安排体育上校甲军官去中国，佮有一直来探听有关台湾战机落地了后恢复战备时间等等的军事机密。学者指出，中方探听台湾的军事机密，会对出入中港澳无受限制体育军官入手。那当然对我们国军的军事安全是有影响的。好，例如说我们讲电子频谱跟电子参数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武器的真实性能，那第三个就是军队的作战计划跟部署。这个案件是受到编评邀请去中国的退休军官向国防部军情局来举发。另外一个去互判刑的体育中校林世斌并无上诉，已经确定判6个月。毋过，这个案件编评也会当上诉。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咱来关心到疫情的消息。中国武汉的肺炎目前是维持第41例无增加的新病例。不过，泰国有发现一名对中国武汉来的查甫游客，经过检验确定是感染到新型的冠状病毒。另外，台湾国内的流行感冒，伫顶礼拜全台湾类流感的门诊诊也已经超过12万人次，新增加118例流感连带发生重症的病例，也有8人已经来死亡啊。中国武汉发生2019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到12虽然无新增加病例，不过伫泰国出现第一例境外移入的确诊个案。没有不知道，我只知道武汉而已，不知道哪里也有。泰国卫生单位调查，这名个案是61岁来自中国武汉的女性，配合入境，发烧体检是阳性，随隔离，12确诊是感染新型冠状病毒。甲这个个案共航班的密切接触者16人，经过追踪检验了，并无发现着病。不过，这位中国妇女伫咧发病之前，并无去过华南的海产市场，但是有去过其他的传统市场。咱疾管署怀疑有可能是其他的感染源，也无排除可能是人传染给人。不能排除人传染，但另外还有一个是说，它是不是还没有其他的动物感染源也在其他的市场，或是说它的环境里面？这个当然也没办法排除。因为就要过年啊，附近的香港也真紧张。香港特首林郑月娥讲，已经派代表团去武汉了解肺炎的情形。咁我已經要求食物及衛生局喺代表團翻嚟之後呢，就盡快召開呢個專家會議。另外，喺國內流感嘅疫情，頂禮拜全台灣流感門診嘅就醫有12.4萬人次，新增加118例流感併發重症病例，是這個流感季單禮拜新高。另外，一個8例死亡個案是甲流感有關係，其中一個人只敢拿38歲，也是這個流感季上少年嘅死亡病例。記者綜合報道。對着阮的鏡頭來看在地上大條，有民眾去到高雄的壽山動物園，會發現講野生麋狗已經圍繞佇停車場，超奧多擺的尻川珠仔箱啊，也就是車斗，看內面敢有物件通好食。動物園也表示講，為了要避免到這款的情形，也已經請保全野賊大清佇咧巡邏監管。不過保育團體也認為講，壽山本地就是麋狗的生態地，是愛教育民眾，就愛甲食物守護好勢。對民眾翕的影片會當看到台灣高山仔跳起的奧多擺面頂，甲椅紙拍開，四界咧找食的物件。而且畫面一罐牛奶茶已經抾伊搶去，甲罐仔夾破直接啉。記者親身來現場，就看到狗佇咧停幾排奧多擺面頂跳來跳去。常常來爬山的人講，這個狗攏會開奧多擺椅紙啊，真濟人的車攏捌去用削甲亂七八糟。會來把東西亂翻，然後他會把這個椅墊，他會抓起來，抓壞掉。有在個掀啊，掀即掀開之後，內底物件攏學袂曉啊，甲超無啥啥呢？啊，你對不對？你個可能伊就袂起。有的人囥石頭甲奧多擺椅紙底掉咧，有的人囥手機。裡面講安尼高山仔就袂甲車廂拍開，就連動物園內底嘛佇預防高山仔像遊客食食。用氣彈槍那去嚇阻，他知道說這個可能對他是會有痛覺，那所以其實他遠遠看到氣彈槍有人在那巡邏，基本上他就不會貿然的這樣子靠過。不過保育團體認為講高山仔的學習能力真好，而且壽山原本就是因的車地，應該教育民眾甲這物件守護好。然後他們學習能力很強，所以他只要知道說這個機車裡面常常會藏一些食物啊，或者是你會掛東西在車上，他們就會習慣性的就是每次經過就會去尋看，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盡量不要掛食物在車上。保育團體強調講，佇咧高山仔甲人類活動有相同區域，應該加做教育解說，讓民眾知影講要安怎相處，而且動物園內底有野生的高山仔，嘛會當提升教育的功能，園方無應該甲因趕走。記者綜合報道。
新竹县最近当咧抓偷盗废弃物的案件，想袂到代志毋是咱戆人所想的遐简单。竟然有人为着伊日后的方便，把起厝的废弃物摕去囤山坪骹凹凹的所在，毋但会破坏环境，也会影响到水土保持。新竹县政府也要联合各局处做伙来出手。新竹县山区去年3月底有不少业者偷盗废弃物，当场互环保人员查到。新竹县最近查到真侪人在偏远地区偷盗废弃物的案件，其中9成以上偷盗的毋是营建村的土石，就是营建的混合物，甚至传出有人为了把较落的土地变做用利用的平地，偷盗废弃物甲停平起来。重车最近有时候比较多，有时候少啊。就不一定。昨天就没有听到没有看到有啊。被偷盗废弃物了后，发现未少案例，用大规模来开发，有款团人士是感觉烦恼。几乎都已成为道路的殿堂。那为什么会有这种原因？是因为我们这个大马路拓宽之后，更造就了一些外地的人，来到宝山乡倾倒垃圾，所以我觉得相关单位应该要非常慎重的去检讨。县府指出，新竹县内有真侪所在位在山区，所在偏远，加上大部分属有山坡地，也有垃圾地，才会发生这种状况。未来加强查缉定被偷盗的所在，就搁亲力探讨管理防盗加查缉工作。成立24小时都有一个轮值的一个同仁来支援整个需要到现场的一个认定的一个机能存在那也希望在第一时间能够配合警方来针对把这个非法弃置的案子能够在第一时间能够做一个认定。这一部分我们一定会把它移送法办。那我们除了叫他罚款移送之外呢，我们还要求做一些边坡改善的一些工程，让这个他们付出代价。有好山好水的新竹县，即阵就是传出有部分业者甲垃圾地停平起来，可能规划为露营区。大民宿也是小茶厝要来趁钱。官府也讲，查偷盗废弃物甲查山坡地乱开垦是相关联的。最近的大动作来进行整合查缉工作，要甲这偷盗业者拢甲领起来。记者综合报道。桃园机场第3跑道的开发案，透早进行环评专案的审查，支持甲反对开发的民众，拢有到会议表达家己的意见。其中有里长讲，买着较紧的无落总取消，落尾这个案件也方要求爱增加修改了后，才过来审。此项面积上大的区段征收案，桃园航空城会在立环保署进行核心建设桃园机场第3跑道环评专案小组审查，支持甲反对开发案的民众真侪人来参加。当地里长强调，同意土地征收的里民达到9成，呼吁加速开发，唔通互里民外地无确定的惊吓当中。真的你就宣布航空城我这个计划把它取消，还给我们我们主游。让我们没有恐惧的日子。会议开始进前，反对开发的居民甲民间团体伫环保署头前集合，住伫轮仔后边的女学生指出，进前厝的土地属于公有的，家己长久等待才为政府手上买回来，想袂到即马一时特别向强制征收，伊无法度接受。才买没有几年就要征收，本来就是没有画在里面的啊。不知所措。行政院核定的案子里面都有替代方案，那却不采比较影响较小的替代方案，这个我觉得光是后续的这个诉讼等等的，就都有可能让这个案子走不下去。那更不用说这个环境影响跟人权侵害的部分。但支持开发的民众不满，为着要减少征收，甲第3跑道往南平线，敢讲未制造更较大的问题吗？那个地方的限高会移到南崁啊，青埔南崁是桃园发展的重镇，你居然把限高移到那边，那你要把南崁那个大楼全部砍掉一半吗？不可能啊！桃园航空城开发案影响3300外户，有8973个人，离未来完成征收了后，需要全部搬厝，因为防认定是环境冲击大，环评进入更较严格第2阶段审查。记者林俊平姚组台北报道。
伫苗栗县的三期有一条台13线，因为台13线弯来弯去，这10年来发生真侪车祸。地方也希望讲赶紧来改善，却因为台13线的外环道若准备做，会经过石虎，也就是山鸟外的生态地区。透早公路总局伫说明会也表示讲，要放弃外环道，未来会甲台13线分开。公民团体也肯定这款的做法，这也是苗栗石虎保育自治条例施行了后，地方甲施工单位真正有伫咧看重生态保育的问题。台13线是苗栗三义乡的出入重要道路，沿过路弯弯翘翘，伫三义火车站附近10年来就发生30件伤亡事件。进前几月台13线外环道方案，因为经过石虎出现的所在，环评拢未过。这边是最敏感的地带就是讲了我们师傅出入最频繁的地方，就是在这边。在其说明会，公路总局加三义乡公所也个地方民意达成台13线外环道无搁再规划开发的方案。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体认到石虎保育的重要性，也希望伫咧保障民众通行的安全，赶紧拓宽台13线。配合我们的自治条例啦，那我们大家一起来努力的结果，我们的台13线能够拓宽，也能够避免跟我们的保育动物的这个栖息地的这个重要的敏感地带呢，能够做一个折冲。真人伫台13线车祸往生的当地居民，希望会当给因一个安全的生活环境。我们我朋友讲说是魔鬼13线，当然啦，保育也是应该有的，但是相信国民的安全应该凌驾于保育之上。环保团体讲，苗栗石虎保育自治条例通过了，道路施工单位甲地方政府伫咧路开发的时阵，就要甲石虎的车地甲路石纳入工程的考虑。自治条例出来以后，有大家依照自治条例做了一些适当的调整台13线它后续还有哪些方案，不管是对交通问题的解决，或是对生态的影响能够降到最低，这个可能还是很需要讨论。今年元旦，3批就传出水井石虎赶死的事件，当地山区也是石虎出现的热区，台13线要拓宽，也只经过环评。地方政府、施工单位甲公民团体，拢希望会当找出保育石虎，如果互居民一条安全登去厝的路的上行方法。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水分明，特别贸易战也豆豆要休落来咯。也风声讲，双方伫美国时间19会签署第一阶段的贸易协议。美国财政部伫13甲中国剔除，无甲伊列做是汇率操纵国。另外，其他9个国家也是放列入去观察名单。咱台湾虽然无放正式列入去观察名单，不过最近也是啉啉啊。美国财政部第13向国会递交主要贸易伙伴、宏观经济加外汇政策半年度报告。报告中讲，人民币已经升值，北京无搁再被列做汇率操纵者，所以甲中国自汇率操纵国家内面提掉，列做观察名单。美国财政部的做法也被看作是中美签第一阶段贸易协议进程所传出的善意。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第13也讲，希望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签署了，会当创造双赢的局面。I hope here in the next handful of hours we sign the first part of what will be a significant agreement which will improve the lives of American citizens, raise wages for citizens here at home, and increase the economic relationship between our two countries on a set of terms that work for both China and for the United States. 美国财政部13的报告指出，目前并无任何的美国重要贸易伙伴符合1998年或者是2015年所认定的货币操纵国家的标准，而北京也已经做出避免货币竞争性变大的承诺。即便除了中国以外，也个包括德国、意大利、日本、韩国等9个国家，也被列做汇率操纵国的观察名单。美国财政部伫咧2019年8月踮中美伫咧贸易强约的时阵，甲中国列做汇率操纵国。这是1994年了，再一遍甲中国打汇率操纵的标签，也实现美国总统川普的竞选承诺。不过，过了5个月，中美就要签署第一阶段贸易协议进程，华府再一遍撤销对北京汇率操纵的指控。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第13也已经带团到美国，预计伫美国时间15中昼，将会伫北京签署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伫中美贸易战慢慢较缓和的利多带动，还佫加上科技类股行强，
美国华尔街股市的三大指数伫咧13夜全面行悬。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日前，美国总统川下令攻击伊朗的行动，却因为无经过国会授权，引起部分共和党甲民主党议员的质疑。川伫13夜讲这无重要。另外，国务卿蓬佩奥当港伫大学演讲的时阵，也有讲出到出手制裁是对美国认定的恐怖分子有台阶架构的作用。台是伊朗高级总理苏莱曼尼的军事行动，敢是无任何正当的理由，也继续伫咧华府国会山庄引起真侪讨论。特别是北京甲国防部出现讲法无共款的状况。川普之前讲伊朗会当攻击4个美国大使馆，不过国防部长艾斯培说讲无特定的证据甲证据会当证明这件代志。川普13伫咧白宫南草坪继续去记者问到这件代志，规气回答讲苏莱曼尼敢是造成威胁，毋是重点，重点是伊是恐怖分子的头人，伫20年前早就应该去互消灭。What did the intelligence show about the threat to the four entities? What did the intelligence show? Well, first of all, I think it's been totally consistent. But here's what's been consistent. We killed Soleimani, the #1 terrorist in the world by every account. Bad person, killed a lot of Americans, killed a lot of people. We killed him. And when the Democrats try and defend him, it's a disgrace to our country. 国务卿蓬佩奥13伫咧加州史丹佛大学欧分研究所发表演说，伊讲台西苏莱曼尼是扩大政策来下美国地震挑战的一部分，而且嘛适用伫咧中国甲俄罗斯。President Trump and those of us in his national security team are reestablishing deterrence, real deterrence against the Islamic Republic. What do? We put together a campaign of diplomatic isolation, economic pressure, and military deterrence. The goal is twofold. First, we want to deprive the regime of resources it needs to perpetrate its malign activity around the world. And second, we just want Iran to behave like a normal nation. Just be like Norway. Right? 另外一部分伫咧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西方180公里远，去互伊朗飞弹拍到的阿萨德空军基地。13开放媒体日去翕美军处理的状况。美军2003年推翻海山政权了后，入来这个基地，目前有1500个兵仔伫遮。路透社则是引用基地2个伊拉克官员的对话指出，伫咧飞弹带过来前8点钟，伫咧基地内底美国甲伊拉克的官兵就无严甲人员甲武器刷落去地下碉堡。发生攻击了后，真侪间美国主要媒体引用美国官员讲的话，讲即届攻击敢若是一个警告，是伊朗用来满足内部和受声音的手段。另外，嘛有消息指出，伊朗事先警告伊拉克，是伊拉克放消息给美国的。记者综合报道。澳洲的森林野火也未解决，不过即马阁有新的问题出现咯。伫东南部的墨尔本，空气变歹程度已经甲印度受到污染的城市有通啊拼咯。除了影响到民众的生活以外，政府也要求民众爱点滴处理，袂当出来。另外，澳洲的网球公开赛的练习赛也爱改一下咯。每年大阪关系咧，拢是由南半球的澳洲棒球公开赛开始。不过，即马伫咧进行中的练习赛，看一寡选手一个拍几盘就真痛苦。原来空气品质已经恶化到影响呼吸甲目睭。The health and well-being of not only the players, the fans, our staff is of utmost importance, and any decision we make will be around that the health and well-being of that group. 澳网举行的墨尔本是这场空污灾难的重灾区。I think overnight for Melbourne, it did reach the worst in the world. Those conditions overnight are obviously when there are cooler temperatures and the particulate matter can settle very low to the ground. 当局除了要求民众尽量莫做户外活动，加出来门窗关好严，空调改制室内循环。卫生专家也建议，包括有新的妇女、65岁以上的老大人、加14岁以下囡仔，尽量莫去空气品质无好的所在。另外，澳网正式开始进行的练习赛时间表也做调整，不过目前并无延期取消正式比赛，或者是该所在拍算。除了呼吸道方面的顾虑，野火所引发的烟雾也造成火化的能见度降低，正如是海沙堡或者是游泳池，救生员可能因此无法度及时发现深水面上拄到问题，所以伫这段期间，这类场所也暂时关闭。美国太空总署 NASA 根据卫星影像的资料研判，空气污染可能随着气流飞到其他国家，然后搁回流到澳洲的天顶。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地球暖化的问题，伫世界各国拢出现气候异常的情形，亲像意大利的威尼斯日前是做大水，正是运河的化无水。在日本的山形县，因为雪落无够多，特别到的白雪节可能会受到影响。中国青海省的西宁市伫13发生一桩车路崩塌的意外，摔下一台公车落入去，以后民众为着要救人也跋惨落去。目前已经有6人死亡，4人失踪，16人受伤。巷内底传出囡仔大声喊叫声音，现场有真侪民众围咧看。中国青海省西宁市长城便衣公车站13下晡5点，交通上无用的时间，雄雄路规安尼落落去，出现一个大坑，造成一台开入来公车车头规安尼再插落去，敢若看到车尾，电话条啊也拢倒去。当民众伫协助救人时阵，路面佫发生2摆落落去的情形，结果这个坑是愈来愈大坑，造成佫较侪人落落去，也疑似发生爆炸。拢看到爆炸火光，路的过路人看到到地，惊一个，赶紧报警。事故已造成10人失联，15人受伤，受伤人员已在青海省红十字医院接受治疗。其中新增的2名伤者因回家后感觉不适，由家属陪同自行先后前往医院进行检查。中国中央电视台报道，事故造成10个人失踪，经过15点钟抢救，10时早起已经找到其中6个人，不过拢已经死亡。当局表示会进一步确认罹难者身份，继续来找失踪者，并且调查事故原因。中国南方都市报是指出，当地2014到2016年中间就发生10桩这种事故，而且其中3桩拢是发生在公车站头前的路面。另外，去年12月广州地铁工地也发生这种情形，路面出现一个大坑，造成3个人跌落去掉伫内底，当时无先救援就开始来灌阿门头，把坑填起来，引发争议。过了41天了后，广州当局在1月10号才宣布找到3个人，不过拢已经死亡了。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咱来看台湾甲国际关系新闻。总统蔡英文顺利连任，美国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也发表声明，甲蔡总统以及着台湾人民祝福，期待台美关系会当愈来愈好。2020大选结束，总统蔡英文顺利连任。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13发表声明，讲台湾选举真重大，向蔡英文甲台湾人民祝福。并且期待美国甲台湾进一步强化友好关系。总统蔡英文早起也接见美国建筑甲国际中心 CSIS 访问团，表示过去面对中国一直打压，自头至尾是秉持无屈服、无挑釁、无冒进的原则，未来也捍卫民主自由价值。那未来我们也会持续跟理念相近的国家呢积极合作，共同捍卫民主自由的价值，一起促进区域的和平稳定的发展。蔡总统也感谢美国对台湾的长期支持。3号，美国华府地壳传统基金会也举办研讨会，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亚太小组首席议员约翰认为，大选结果清楚展现台湾民意甲未来，呼吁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接受蔡英文对两岸对话提议。而 CSIS 亚洲事务资深顾问格莱伊是有测，北京会加强外交、军事、经济手段对台湾施加压力。Understand this: accept the willingness of the status quo and respect their sovereignty. China has nothing to gain by trying to unify Taiwan to the mainland. However, they have much to lose. That I do think that China is going to ratchet up pressure on Taiwan. Taiwan's foreign minister, as we speak, is traveling in Guatemala. Perhaps, and I don't know this for a fact, but I wonder if this reflects concern that Beijing is going to move very quickly to steal another one of Taiwan's diplomatic partners. 约翰也甲中共讲，爱尊重台湾的自由甲民主，也会继续来推动美国承认台湾是国家。而格莱伊是认为，中国除了党部以外，也有其他选择。伊推测北京下一步包括继续特殊台湾邦交国，同时对台湾加大政治、经济、军事压力。伊主张国际社会应该反对中国孤立台湾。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长郭文哲最近也去到捷克，甲布拉格市长签署姊妹市的协议。不过，这个风声一天到位，互中国是真不满。上海市也在14下晡宣布要甲布拉格解除姊妹市的关系。
伫咧大选过的过当天，民众党主席郭文特是转来到台北市长的身份去到捷克参访。郭文特先是伫咧布拉格市长赫瑞普的带领之下，参观布拉格天文钟，所来伫咧台湾时间13暗时9点多，正式和赫瑞普市长签姊妹啊城市的协议。签约了后，赫瑞普市长是先送一个布拉格的代表物给郭文特，郭文特是送赫瑞普上介意的拉力木雕，两个人再个做伙整一个合作台湾的台湾衫，望讲两个城市的友情会使拿亲像台湾衫同款长退休。不过，伫咧3个月前，布拉格才和北京解除姊妹市的关系，因为赫瑞普并无接受北京伫咧交姊妹市的时阵，必须爱遵守一种原则。爱布拉格签反对西藏和台湾独立协议等等，全转甲台北签约。赫瑞普表示，台湾就那亲像是伊第2个家，伊和台北市正做姊妹市，是因为双方拢有共同民主的价值，而且尊重基本的人权和文化自由。Přátelství mezi Tajpeí a Prahou započalo již před mnoha lety a dokazuje to, že stará pouta má smysl udržovat a že lidé by určitě neměli opouštět staré přátelé pro nové. A to platí dvojnásob, pokud se staří přátelé ocitnou v nesnadné situaci. Potom ta volba mezi tím, co je snadné a co je správné, je především volbou mravní. A mě proto těší, že již za několik málo. 除了签订姐妹市以外，我们还要签署几项的合作协定哦，包括了2市动物园的合作。那我们台北市动物园会送这个穿山甲给布拉格动物园哦，那也会协助他们哦去饲养它们。另外，我们还要再签署那个观光旅游的合作。还有我们会签署这个智慧城市的合作。不过，就伫咧布拉格和台北市正做姊妹市，无到1天，14下晡，中国上海市随着宣布解除和捷克布拉格的关系，批评布拉格市政当局干涉中国的内政，挑战一个中国的原则，表达强烈的谴责和严正的抗议，宣布即时解除和布拉格友城的关系，而且暂停一切官方的往来。现阶段，中国指出2013年和布拉格签姊妹市的广州市。记者阿敏金张随报道。讲到监察委员陈书明拍算要约询审理前总统马英九涉案的法官，引起法界反弹。司法院长柯俊力14头摆对外发声，讲烦恼这款的做法会造成无人敢讲话，也会伤害到司法。长期下来，司法将逐渐变得血肉，法官被迫自我审查，以免事后勾结清算。司法院长柯宗力参加司法界学术研讨会时阵，对监察委员陈书明要约述马英九涉弊案法官的代志，话讲甲正重。如果只因为法官阐述了他内心的法律的确信，不满意判决内容，就要对法官不利，追究法官的责任，那么未来他所支持的裁判见解，也可能会变一方证据对法官予以公示。柯总理讲，司法独立唔仅是裁判前无受监管，裁判后也无应该受秋后算账。那法官违法失职，除了内部的职务监督以外，法官法修法了，也有国家直接有效的监督。若敢若用法律见解不同为理由，就对法官发动调查弹劾，会伤害法治。照他的讲法，监察委员没有去干扰他们审判就应该很中立了。那为什么民间有这么多的对司法官的不信任呢？他稍微自己反省一下就好了嘛。我们已经反驳了不晓几十次了，但是显然他都听不进去嘛。要约审法官，先是引起法官连锁抗议，怎么司法院长也出声，要捍卫司法独立。监委陈书明回应，将定正努力奋进，期检未拍输。敢讲司法会当讲伊正努力，就完全唔免检讨。伊也讲，台湾的司法公信力无够，并唔是最近才发生，而是长年以来民间的声音。希望相关单位检讨改进。这么传讲，1月16日就约询台北第2个法官唐决。陈书明讲，这么晚年啊，所以可能是过年过节执行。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做伙来关心咱的劳工。下班了后，你的头家敢会继续甲你交代代志呢？劳动部公布上新的108年劳工生活以及就业调查，有12.4%的劳工下班了后，你的头家也用赖交代工课，平均是逐个月拢要到6点半钟。
下班了，头家用赖丁同行两体继续交代代志，是要以头无回，也是把膝头提起来做，是真侪上班族头疼的问题。过去的话，频率可能1个礼拜大概1、2次吧。它可能是个3、5分钟可以解决掉的问题，但是你好像说直接判定它是一个工时，好像说它不是工作很快，但是说它是一个工时也很怪。劳动部公布108年劳工生活加就业调查，12.48%劳工下班了，也会接到头家用赖或者是其他通讯形式交办工课，而且完成。在105到107年，每个月平均时数伫咧5.5点钟之内，淹过108年到6.4点钟，从4年升悬。差不多是每工下班了，也会开12.8分钟做头家交办的工课。另外，调查显示108年有9.5%，将近1成的劳工领袂到加班费或者是补休。艺术娱乐家休闲服务业的占比超过1/3到34.2%，果然是不动产业也个教育业。业总工会讲，这几天就接到有叫做人员投讲，顶礼拜选举日因无休困，也无2倍工资。他要求剧组人全部都在投票日上工，但是也不愿意给加班费。那其实这样的状况在艺术圈里面是时常就是发生的。劳工不太知道说如何去请求自己权利，那业主可能也会因为一些艺术产业内资金的限制，而不会主动的发给艺术工作者。业总工会讲，去年文化基本法修订了，文化部就必须提出相关的执法规范，保障艺术创作者的劳动。严估计等半年也无进展。而过去放宽劳基法的规范，有工商团体包括了辩讲，是因为劳工想要加班。严过这份调查显示，只有8.3%的劳工希望增加工作时数，将近8成的劳工也是希望维持现主时的进行。记者综合报道。对后个月开始，台北捷运会取消拍8折的优待，对2月开始会用坐愈坐抓优待愈坐方式，究竟是安怎来计算？咱做伙来看。伫咧早起上班的时间，捷运站内底有真侪旅客、旅卡出入站，定坐捷运的民众就要注意。台北捷运当续会通过取消电子票卡8折的优待，2月份开始，票价改换采取坐愈坐、回归愈坐、分级回归方案。就是没有这么频繁的搭，对，然后就是如果取消掉的话，就觉得可能就是每天那种通勤族才会有优惠啊，就是减少我会想就是搭这种1次2次的欲望。搭乘捷运的部分大概差不多25次到30次左右。未来如果涨价的话，你的搭乘习惯还是会持续使用，我并不会改变。大幅影响到你的交通费用？不会啊，现在不是有1280，也可以啊，这样也比较划算啊。未来台北捷运的优待改换采取逐个月分级回归。共一张卡每个月累积来算讲坐几摆，逐个月坐11摆至20摆，现金回归10%，等于讲是9折的优待。坐21摆至30摆是拍85折，逐个月若是坐51摆以上，才会有拍7折优待。台北捷运表示，甲新北市府沟通达成共识，新北市府认为讲新的票证采取数据共享，嘛有顾到弱势优待等等，所以无理由通好反对。是按照旅客搭乘次数每个月来做分级的回馈，搭越多现金回馈越多，会在2月1号结算之后，按照新优惠的方案，而用系统自动加值的方式来回馈现金。台北捷运对这个月开始已经开始提早累积民众坐几摆，民众必须要使用共一张卡才会当享受累积回馈。嘛强调讲会继续维持即马1280块的电机票，还有行路卡、心心障碍甲儿童卡法定的优待是无改变。记者综合报道。苏花改通车了后，花莲县政府发了讲，过年时啊市区会真塌，最近也甲市区的中央路改做是单向，想袂到变更较塌。市政府也表示讲，因会进行检讨。车经过花莲市的中央路，驾驶拢发现车阳灯时间变长。奇怪的是，为何对向的车道已经青灯，家己的车道需要是红灯？加上搁爱等反向道路放行，一个12路口爱2段红灯，结果造成大塞车。时间变太久了啦，变成时间拉得太长了。我觉得怪怪的，反而造成更塞车等候的时间更久。花莲县府表示，改青阳灯放行模式是为着因应过年时啊，和苏花改通车了后，大批的车辆倒弯进入市区会造成塞车，所以才甲中央路南北向的青阳灯改做单向放行。不过经过这2天测试，确实有问题，会搁改青阳灯的时间。我们现在用南北轮放的方式，那左转、右转、直行可以同时放。那我们再把时制做一个调整，
秒差会增加，那让车流的速度会更顺畅。不过，大部分民众认为，为着让少数倒弯的车通行，煞让所有的车道塞车，实在无合理。花莲社区网站也有网友联署，要求县府改登去原本的车厢顶方式。对此，花莲县政府表示会去和交通队研究，嘛要排除离峰、尖峰再实施。记者综合报道。报一个好消息，互恁知影，即马若准备去到基隆港坐邮轮的民众，唔免排队排到长路，即马有自动通关，只要30摆就当通过啊。先翻到有照片这一页，然后按扫描证件。提出护照，邮轮路开到机台，自助报到，较无30秒就完成手续，机台嘛自动来出办卡。对比过去爱排队到临港柜台，这样完成报到，旅客感觉方便真多。之前很麻烦，还要用行李去占位置，现在不用。很方便。上邮轮有一个步骤，就是他们都会先去吃自助餐，然后你就会发现你等太久的时候啊，去自助餐的时候都满了。看到邮轮客相机，这是邮轮业者自费设定的自助报到机，嘛是基隆港头一摆为邮轮自动通关服务。业者希望在2年内推出人面辨识。基隆市政府表示，去年邮轮靠港全年入运109万人次，自助报到会当化解排队的人。东岸跟西岸的邮轮的这个中心现在都在整改建，而且现在用自动通关的一个系统。在西岸的话，可以把每个小时800人次的一个通关的一个人数呢，提升到3000人次啊。那在东岸的话，可以从1300提升到3000，这对提升基隆港的邮轮旅客的一个竞争力非常的有帮助。市府因应靠港邮轮游客继续成长，去年开始推出观光列车，嘛伫优化港区的空间，亲像海港大楼改建、报道连到洲美广场，希望避免过去旅客靠港就去外县市观光消费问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婚姻馆的跳步产业，拢是全国排有顶的。最近年节特别到咯，也为着要推广婚姻馆真好又个安心的肉类产品，县政府也招在地业者举办年会大家，用摆鸡翅的方式邀请民众来交关参拜。桌顶摆规摆，全部拢是好食的料理，现场济济民众拢来排列等要试食。婚姻县政府为着要推广在地肉品产业，联合在关的查获经业者，规划一条年会大街，希望民众来这看年会，倒贴婚礼的肉品起车。我们今天的产品非常的多样哦，鸡、猪、鸭、牛、羊哦，都几乎都可以找得，在现场都可以找得到。那我想这个部分哈，大家等一下可以品尝一下哦。但特别是现在哈，离过年还有2个礼拜，那我想哈，大家有兴趣的哈，要赶快下单哦。婚姻县政府表示，全县的肉品产值已经达到300亿，包括猪啊、肉鸡啊、甲菜鸭，唔那是全国重要的产地。经过养饲业者的研究，佮发展出真侪无同的加工产品，希望会当让消费者买也安心，食嘛安心。非常优良，而且是品质保证。那无论是在检验认证方面哈，都受到肯定了哈。那也完完全全哈都达到认证的一个标准哦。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办这样的一个促销行销的活动，就是要让所有全国的乡亲啊，在你年节的时候要送礼的时候，或是自己家里要拜拜的时候，你都会想到云林良品。农业处表示，过去全县的牛肉有到100万只，经过前几年禽流感、季节霜冻，已经渐渐复原。养饲的数量恢复4成，绩效平稳。现时佮透过行销活动，要将在地生产、多元加工的好产品提供予消费者选择，发展销路，也替业者增加收入，过好年。记者综合报道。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对14度到22度。中部地区对14度到25度，南部地区对15度到27度，东部地区对16度到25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2度到21度。新闻的最后，也带恁来到意大利看因的冰雪音乐节，也感谢恁收看今日的AM新闻，我是嘉豪，马上近的时间咱再会。
了。